购买回来的东西呢，基本上都会放冰箱里面，还有一些肉类的话，基本上是放在那个冷藏柜。但是我的那个冰箱啊，就是一到夏天的时候，冷藏柜就很容易结冰，然后打不开。我一般是把温度调到3度，然后有时候把它调到5度。我发现还是很容易结冰，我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我不知道是不是我把它温度调太高或者太低了。就是在冰箱的最底层啊这里啊，基本上都是打不开的。这一层还能打得开，但是在下面这一层，就这一层基本上是打不开这2格。所以下面2层我基本上就放了1格的柜子，然后下面2格我都放不了，打不开。我又不想把那个电源切断，因为上面我放了那个蔬菜嘛，然后切断电源的话，我就怕不新鲜，放久了。网友们对于那个冰箱就是冷藏柜很容易结冰这种情况，有没有好的方法推荐一下？欢迎在屏幕下方留言。今天的视频先分享到这里喽，小伙伴们，再见。